Merry， 祝你虎年大吉，虎虎生威，生龙活虎，龙腾虎跃。哇哦 ，Terry， 你现在都能出口成章了，厉害厉害！这可不是，我是有备而来的。哈，你还打算青出于蓝胜于蓝吗？不敢当，不敢，我只是班门弄斧。我们来试试这个。好呀。哦，你这是在干嘛？老母鸡要升天吗？你这也猜不到，我一定是不够凶了。这是如虎添翼，代表的是新的一年里遇到贵人的帮助，变得更好更强。Just like adding wings to tiger, wishing you and family bountiful opportunities and blessed fortunes ahead. 哦，如虎添翼这个成语非常的好，就如同呢 ，Geniebook 在这里呢，就像一对翅膀插在老虎或者你的身上，让你的学业呢如虎添翼，变得越来越强，越来越好。再多一个。还有啊。哇，你叫那么大声干嘛？小点声。你这还看不出来吗？这就是老虎叫了，风刮起来了，虎啸风声。哇，果然是有备而来，我真的要甘拜下风了。虎啸风声这个成语你都懂啊？那你告诉大家什么意思吗？就是老虎一叫起来，风刮起来。如果用英文说的话 ，Great breakthrough in advancement and achievement ahead。哇哦，太棒了！如虎添翼了之后呢，然后才能虎啸风声。那么插上了翅膀之后，你就可以使劲的往前飞，大展宏图，学业越来越棒。那我们也借这个机会祝贺所有的 Geniebook 同学。如虎添翼，虎啸风声。那在这里呢，我们再次祝大家虎年大吉，虎虎生威，生龙活虎，龙腾虎跃，如虎添翼，虎啸风声，新年快乐！